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杰克。大家看到没有？我现在在这个叫荒山野岭的地方，然后呢，下面是一条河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就是那个最下面有一条很大的河，一会儿我们要去那个地方摸鱼。上货。再吃一局。还有一个，你他妈你给我跑，我操！又来一个，不容易啊，真的是不容易，我的天！啊，这边呢已经在生火了，把这个火生起来之后，我们刚刚摸了很多的鱼，我们没有带任何的工具，就是用手这样摸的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就这些，全是我们摸的鱼啊。哎呀，太辛苦了，先烤一点吃一下。看起来真的好舒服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来到家乡就要吃这种野生的野味试一下。哎，不错，原汁原味，原汁原味，真的。原汁原味，很不错，有点烫手。你看，剥开之后这个肉好白，好嫩。很多人都说农村的生活不是太好，其实你是没有找对方法，找对方法的话，生活还是一样的美好。我很喜欢这种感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呢，我们那边已经摸鱼已经结束了。我那个表弟他在这边搞了一个地笼，我们去看一下他的收获怎么样。出发。我看到有个两斤，我感觉里面有个两斤的鱼。哇，你看，有，今天收获比较丰富，收获颇丰。然后小袋子我们给它放生了，我们现在就把比较大的这些拿回去下酒。今天视频就这样了，拜拜。